因为疫情的关系，今年的农历新年挥春活动规模缩小，有业者发现更多的国人购买苗红春联打算在家挥春，也有活动策划公司收到了更多企业的邀请，为旗下员工举办大型线上挥春活动。记者李增义报道。将毛笔蘸墨，再顺着描红纸上印有的大字摹写，已有近40年历史的文房四宝店今年首次引进描红春联，鼓励国人在家挥春。业者目前已售出数百份，销量超出预期。有些是完全不会写字的，可是他写了以后，他感觉到很有成就感。他说他送朋友很开心。人第二呢，就是给书法爱好者，把它当作练习，才不会说失掉那个中华文化的流传下来。因疫情，业者每逢农历新年举办的书法展，今年也缩短展期，并且限制展厅内每次最多10个人。展览首三天就吸引了至少500人前来观展。为了避免太多人到场，业者首次推出了虚拟展览。由业者则延续传统，照常举办挥春活动，但规模大幅缩小，并鼓励公众在线观看直播。因为就是怕可能到时人数可能不能得到很好的控制，所以我们还是鼓励他们在网上欣赏为主。我们本来请了几位书法老师，但是因为有这个人数控制的问题，所以我们也特意叫他们就是错开时间而来。今年的挥春活动可能会比较不热闹，但是我觉得也是给我更多的机会，就是慢慢看师傅是怎么样写。不少企业也聘请活动策划公司为上百名员工举办视讯挥春，职员会事先收到红纸笔墨，约定时间准时上线，就能在挥春师傅的带领下透过镜头与同事同步挥春。活动策划公司表示，比起其他农历新年线上活动，挥春最受欢迎，自上个月中每周举办至少2-3场。新传媒新闻记者李增义报道。